亲爱的小伙伴们，大家晚上好，我是董绿觉，欢迎您收听维根莲世界读书共学会。今天我们继续共同来学习善待癌症起居篇五，一日四季。一日养生也需顺应春生、夏长、秋收、冬藏四种变化，天天符合规律，每天积累能量，坚持一年后就是身体的本钱。一、收藏。许多人由于不了解时令养生的道理，当谈到健康长寿的话题时，兴奋点常在食品补益上，似乎健康长寿靠的是什么灵丹妙药。传说秦始皇曾派人专门寻找长生不老药，历史上也发生不少帝王炼丹寻求长生不老的荒唐故事，这些均被历史证明不是健康长寿之本。一、秋收。健康长寿的根本是人顺应自然，首先要从学会收藏开始。申初十五点是一日的立秋，秋主收，人的身心围绕收字运行，不与收相悖。天暗下来，人感觉疲倦，天黑时人有强烈的睡觉愿望，标志着人的身体机能与天同行，符合天睡我睡天醒我醒的自然节律，是求之不得的好事。如果没有非做不可的事情，一定顺势睡觉，这才是大补，也称天补。何以见得？凡是天黑自然入睡的人，在一日立冬即亥初二十一点之后，全身暖融融的，这是秋收的阳气在一日之冬的反应。如果亥初之后全身偏凉，是阳气未在一日之秋收进来，冬天无阳可藏的标志。申初十五点之后身心酸凉，是夏长不足一日之秋无阳可收的表现。申初之后身心烦躁不安，是阳气右旋受阻，肾不纳肺气之故。秋收时无阳可收，不宜温补，应早早休息缓解疲劳，为次日积累能量。肾不纳肺气，应用敛肺养肾阴的食物凉血，使十一脏腑之精华藏于肾。二、冬藏。亥时二十一到二十三点三焦经旺，三焦通百脉，亥时之后人在睡眠中精气神未有外泄，符合冬藏的道理。寅初三点一日至立春之后身心暖融融，是一日之冬阳气藏得好，未有外泄的标志。起床后精神焕发，思路敏捷，身心有力，是冬藏得阳的结果。如果寅初之后身心偏凉，是冬藏失当，体内阳气匮乏，不及天地间阳气生发的缘故。失眠加上燥热，是阳气大于阴气的缘故。阳气盛木称，阴气盛木明，唇干皆红者属胃火至盛，应降胃火。背暖腰酸，脚出被子外属肾阴虚内热，当滋肾阴凉血。肺痈胸热，应养阴敛肺。舌红口干，当滋心阴降虚火。综上所述，收藏如同人的勤俭节约，随时捡起一粒米，一年下来有一袋子米，随便丢弃一粒米，一年下来米袋子就空了。二、生长。生长的基础是收藏，有收藏的基础才可能生长，反过来生长又是收藏的基础，没有这个基础，无阳可收，无阳可藏。生长收藏密不可分，如环无端，互为父母，互为子女，循环往复，以至无穷。一、
春生，寅初三点是一日之立春。由于太阳阳气的牵引，人身心的阳气向上向外生发，人气与太阳气运行速度同步，人气获得自然力量而精神充沛，人气不及太阳气而脱节，人会疲倦酸软。人气右旋受到阻碍，左旋左牙或心脏郁闷，重则疼痛。三点至九点为一日之春，人气不及或郁阻都不能保证人气的生发。人气一日不生发，如同种子该出芽时出不了芽。时节不等人，没有一日的春生，就无一天的夏长。人早起酸软无力的原因，一是气虚，二是体内酸性物质过多。沏绿茶一杯，加适量的姜片烫饮可解。姜补中气，茶偏碱性，可洗去血中之酸。早起人左侧瘀阻，应用疏肝活络的药物或食品及时疏通，出现瘀阻切记不能温补。二、夏长。四初至申初，九到十五点是一日之夏，是人体阳气生长、能量积累的季节。夏长成果丰硕，人活动一天都会精力充沛，夏长不足，人亦身心疲惫。夏长期间，人要留出时间保证做三件事：到室外走动、晒太阳。走出室外，阳气外行，保证人与自然的直接交流，走动符合天地相交的气场，令人阳气上行，浊气下注。阳光为人补充自然能量。夏有长，一日立秋，十五点之后身心充实；夏无长，一日之秋身心亏欠。一日的生长收藏符合自然规律，一日身心轻快，精力充沛，每天的收获组成了一年的生长收藏，每年的生长收藏有序，构成了健康长寿的一生。一年四季的变化是太阳直射点在地球南北回归线间来回移动的结果，从而产生了阳气生长收藏的四种变化。这种变化逐渐产生了生物乃至进化至今的人，所以人类必须毫无条件地符合并顺应这种自然规律。顺则昌，逆则亡，任何逆反都显得十分滑稽可笑，如同一个裸体的疯子在冰天雪地里与天地抗衡，他的呐喊是短暂的，很快会被冰雪淹没。由于中华文明遭到史无前例的破坏，许多人与自然背道而驰，以损伤生命为乐，乐此不疲，令人痛惜。在1979年之前，中国人的生活基本上与日同行，那时候疾病较少，尤其是癌症寥寥无几。繁荣经济带来了违反自然规律的副产品，那时多数人到了晚上犯困，这本来是符合自然规律的现象。白天阳气充足，人的身心，人有精神；黑夜阳气收藏，人随之休养生息。可是有人认为这不正常，说外国人晚上不困主要是因为吃肉类较多，充足的动物脂肪和蛋白质支撑了人的精力，于是许多人晚饭大吃大喝，尽情地享受夜生活，导致晚上失眠、白天焦虑的病态一族剧增。这是睡觉过晚伤了肝气的结果，因为肝开窍于目。因此，人类要想获得健康，甚至癌症患者走向康复，必须从与日同行开始。今天
我们的读书共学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明天我们继续学习起居篇第二部分，人居互养。那么明天我们不见不散，感谢您的收听。